上面有什么？好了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角杯杯给我推推。今天是礼拜五，在嘉义的弥陀夜市。啊，开始之前跟大家讲，我们这一次双十一的活动，为期10天到11月15号。哦，第一个活动就是111可以买到佑廷哥他搭配一个价值1500块的组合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到15号之前，你只要下订，你的订单金额只要有超过3000块，哦，就可以享受免运的那个优惠。好，哦，这两个哦，到15号哦，两个活动都是到15号。OK， 那我们直接进去，要，啊，记得影片要帮我按赞哦。蛤蟆，蛤蟆，蛤蟆，好，蛤蟆给你10块，蛤蟆，蛤蟆，这样一盘，谢谢。10块有人要吃哦，蛤蟆哦，好吃。看一下一开始的人。来，这一盘10块够咩啊？来，我来收啊。大粒的啊，10块落啊，都有人要吃的咯，拢有啊，哦。来，谢谢，我吃下你。你几个？我来。哦。车顶有啥物物件？甲我讲讲啊，我做一个知影者。做一个国宝，你我来吃物件。10块，拢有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你五个，我10个啊。你都够了。十一个。再一个乌是啥物？那有可能会你啊？来，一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来切，来好，来12个哦，十二个够了，来12个人客哦，哎，12个，车顶有啥物？13个，我觉得你可以穿一下，哎，拢要穿对个啊，好，无紧，我你再来一样一样，来啊，人客，你要吃啥物？你搞要啥物？啊？来啊，无我来卖哦，吼，我来卖，来。来，那个腿牌哦，腿牌哦。来，来，看有人要吃这腿牌无？大帅哥，今麦几点了？麻烦我想要知我几点开始喝。6点就吃了。要6点半，我有时我今仔我半点钟啊。来，看有人要吃这鸡腿无？这当然用切的就好吃，免三包，免二啊，五两包，看要吃鸡腿的，2只哦，你3只哦，你4只、5只哦，6只哦，7只哦，来这3只够啥？包包都用掉啊。两包刚刚要吃这腿排，这好吃这鸡腿哦。1只2包，2只2包，3只4只，5只6只吼，7只8只，来9只10只，安尼200块。啊，你就用煎的就好，你免钱啊，用煎的就好吃啊，吼，用煎的就非常好吃。好，哦，来1只2只3只4只，来5只6只7只8只，来9只10只，来200就好，来200块就好，200块就好，来收起来，安尼就好。来1000个。来。来，我先来卖两项物件，两个点的物件，所以你搞收起来。来，这包包的贡丸吼，这贡丸一定做好吃，啊，来个包包落去都冻袂掉啊，吼。来，想要吃包包贡丸的，唔免三包鸡啊，我做一过来钱起啊，紧来一包了。来100块了，包包贡丸100块了。这当然你煮啥物拢好吃啊，这内底几种解包包啊，一包够买来无？100块，包肉贡丸100块，你顶当啊？一包了啊，100块了啊，来包起来5分好啊，结束啊，来客后面去包起，5分，来不拉鱼去啦，睇下我。等下以后不要包，随包随用吼，拢免等，马上包马上拿。来，够人要吃这不拉鱼的，三百蚊起啊，我免200了，200块。你看不到水果，这等下真能扛起煮卖，全部切开哩吼。来，200块了，200块。来，200够要吃不拉鱼哦，200块。200够要啊？拢有啊吼，谢谢，感谢大家来，来收走。来啊，迄个来客物件起来，海龟子客啊，海龟子有效啊，海龟子有效。来，我先介绍者吼。这叫中公吧，吼，啊，这六间大卖场都有在卖这个，吼，双层的香的呢，这呢，那炒芹菜、炒罗宋菇、炒花、炒花枝、炒虾仁、青菜去炒，扛鸡嘛会当，吼，啊，包括炒饭、炒面，全部拢会当。我这顶关钱，下加搁钱。海山炸，只要退冰就对了，来炒芹菜，一挂花枝，炒一盘鱼啊，五鱼啊，五加鱼啊，偌济？500。来两个人客，三个人客，后尾唔免500，免400。这冰起你豆豆煮了啊，300上面吃，再搁送你，再搁请你，再搁搭了一，再搁来，再搁来，再搁来，来300，人要吃300块。我只要搁上，唔免考虑遮济，哦，唔免考虑遮济。我这是双人单，袂哦，先加钱的先来，只要搁来三个人加买落啊，来沙发上面只300块，中公吧300落，300块落啊，300块，拢有啊吼，谢谢，来感谢你吼，太省了这么多了，来感谢大家吼，来谢谢。啊，恁若要点菜，一定要甲我讲哦，月亮虾饼这个，来月亮虾饼这个啊吼，月亮虾饼这个你啊，来莫操你莫操，放在你莫，来。来人心粿起来，我卖咧。来，有人要吃月亮虾饼无？伊这叫月亮虾饼哦。来，
这样小平东用千的就好啊，这免钱啊吼，这一款若你有两叠，我甲你教泰式酸辣酱的吼，一叠只要百五，这两叠只要三百加三百或者，我卖你两百了，七百个送你，七百个你知，两百块上面这样小平，这上好是啊，这一叠两百块，谢谢啊，领导，啊两百了，大家排过来讲，都要吃月亮小平的，这好吃哦，两百了好，拢有啊吼，来个人。个人食袂了要试食哦，一百块咯，来帮买帮食哦，这真正好食。一百块够买啊无？一百块尔。来两个啊。头前一百块吼，一百块咯，一百块咯，一百块咯，一百咯，来，谢谢，感谢你哦，谢谢帅哥。来，花枝白叶来我袂食。来，谢谢。我今日阿无虾冻先来，虾冻先来。来，要点啥拢甲我讲啊，拢甲我讲，啊我甲你卖吼，来。来，这虾仔讲哦吼，这虾仔这上好吃的，这个天啊做点心上好的，吼、哦、来，这啊一人揢几条，揢十条加十条，我二十条哩，唔免三花鸡啊，我拢无啊，因为今仔这个天我唔敢炸上先，一平两个人加你会当买俩，因为拢无啊，一百了，来一百块了，一百块，虾卷一百块上面是二十条一百块了，一百块，来去包两份起来，包包马上需要，啊你包包讲完敢要啊，揢起来，来恁包包讲完有揢钱的手表起来。那个虾讲三个啊，爸爸讲完。三条好啊。爸爸讲完，你先分我都对哩，你先分，来，你先分。哦，啊，你有你做够无？来，这人参鸡哦，人参鸡汤，人参鸡汤，这恁一定爱买，汤头真正有加蒜，加一寡米酒，搁较好食。这内底全部拢鸡腿肉，全部都是鸡腿肉哈、哦。这一只猪肉420，两只猪肉话才800几块，我只有两个人加，只有三个人加，啊，拢无啊，四个人加搞买落啊。唔免500，唔免让你开800，四个人客，这个天甲用我小弟就食到变呀，加米酒加香菇，你就食到俄罗斯搭起200了，来200块，上面写200块，人参鸡汤，这真正赞的哦，200块了，还个一个，200块，来200，最后一个没有了，我都无啊哈，谢谢大哥，谢谢美女啊，来了没有了，来谢谢，来鸡尾糕会当食，鸡尾糕上俗个上起来哦，鸡尾糕，来还有人要食海瓜子无？感谢有人给我，几包个来吧。比蛤蟆较脆、较甜，吼、哦！你食看嘛，来，这里换了，来去，去看一下，给人家看。这海龟子哦，来，你迄个咸鱼也买上来。这就是蒜头、辣椒、炒菜就好食，拿一挂高蛋炒，加一挂沙爹就好啦。啊、哦，这无啥物美感，这保证比蛤蟆较脆、较甜，啊，这目光还保证比蛤蟆较贵。这外口你拢问会着，这海产若炒一盘100块，这一包炒咧3-4盘，来500-600块。哦，来我来讲，招两个人家食海龟子，要八壳的人家你千万唔好买，这无壳互你白哦。哦，我招五个人家甲我买落，一包总计免600，免500，300，一包搁送互你，300块上面是海瓜子，300块落啊，300块，这几包该包咧，你家将冰冷冻要炒落，要炒菜嘛好食，200了，来200块落啊，来试食看卖200块，来海龟子200上面是200块，海瓜子这几包该包咧。来200了，好啊，200块，200块了，拢有啊，谢谢，感谢各位。阿姐，这海龟子你袂当无去钓，放咧落。这海龟子你袂当无买啦，你几块块买，你当下家炒菜你就计值啦，100了，你试食看卖100块。来100块，你先食看卖吼，100块了，你就真正惊人客，你想要一百当去炒，100块了，100块。来谢谢，100块买下无？海瓜子100块，100块了，阿无你帮我收掉。来，来报名好啊。等一下，搭车啊吼，等一下，来，来报表先去。有人要食这挪威咸鱼无？只挪威拢无饲的哦，这当用烘的用煎的，哦，厝内讲3-5少就好啊。一地行好，凊彩加2只海产，大家问一地行好，看500-800无？两地行起来3-4百块，我来讲，你来甲我买300，我这地搁送你，这地搁你，这地搁你，拢无饲的哦，200了，来200块，哦，挪威咸鱼啦，200块就好啊，一地卖你3-4十块就免搁考虑啊。哎，来200了啊！正挪威啊，200块拢无饲哦。来200块，要食挪威咸鱼无？200块，200块了，200块了啊！来200块，要食咸鱼的无？挪威吼，拢无饲的哈，啊，拢未死咸的，这阵拢食雷公，煮一挂雷公好食。200拢有啊吼，都有了吼，好，谢谢收起。来，你下多两点的吗？来，有人要食这鱼尾烤无？鱿鱼圈，鱿鱼圈，这鱿鱼圈，这只啊，这我先分。虾仔更加钱的啥？那拢是你的哦。虾仔更像的，虾仔更来谢谢。这鱿鱼圈都是那种煎的，好吃啊吼，煎煎的好啊吼。这咸多鸡蛋一份煎起来五十，这一包煎两的一包加一包都要200吼，听好。我以上底价和恁讲就好啊吼，来，我招这三个，招四个，招五个人个，
唔免让你开三百，唔免二啊五，七百搁送你。这季节人是讲胡椒就做好食，哦，这烧搁好食，这买这唔免考，经过头家底下输过讲买买唔买，底下考虑足久，这唔免啦。这我卖这个价钱，你外口我那买袂着啊，200块好，200块好，一百五十块俩，其他块较省啊，唔免去食咸酥鸡啊，拢乌油啊，200块要食啊，200块拢有啊吼，都有了吼，100块你试食看嘛，这个鱿鱼糕真好食，鱿鱼糕100块，试试看看100块咯，100块，来100块啊，100块，100块咯，100块，100块要食哦，鱿鱼圈100块俩，最好三个100，拢有啊吗？好，谢谢，感谢你哦，那你别忙忙的。啊，你收点，安尼也顺吼。来啊，人要食这吼，拖拖鸡鸭我袂买。有人要食这吼，铁路排骨用煎的就好啊。300块啊，5面，这个排骨煎着，互你会透啦，会乌落啦，唔免300块啊，5，200块要食，200块就好。来200，人要食200块，人要食这个铁路排骨的无？这块搁送你200，这块搁你200，这两块搁你，这块搁你。来，你先给钱，这两块卖面全部拢来，这堆拢你的，给咱切配方就好啊。来200块，要食铁路排骨哦，200块，200块就好，200块，再搁送你啊。来，这两块搁请你好无？来200块，要食排骨的无？拢有啊、哦，铁路排骨哦，谢谢收起来。来，明仔讲，你若一箱烧不掉，这箱你若要吃，一定较感慨啊。你的脆皮非常薄，叠叠起来，让恁坐到迄条形啊吼，系啊。来，到人要食这個，有人知影这啥物无？这啥物够人知影？啊？你内行的吼，啊，这土著菜只啊，你袂贵啊，是哦？贵啦吼，土著你来讲对外。